一起来看精彩短剧《丈夫藏在衣柜的第67天》全集故事解说。深夜静谧的家中，5岁的女儿朵朵突然向妈妈苏婉说出了一件诡异的怪事。她语气笃定地告诉苏婉，爸爸根本没有去上海出差，一直偷偷藏在家里的衣柜里。苏婉起初只当是孩子胡思乱想，分不清现实与梦境，立刻出声反驳，告诉朵朵爸爸已经出差整整2个月，上周还专门给他寄了玩具熊，不可能藏在家中。但朵朵十分坚定，清晰地复述出自己亲眼所见的场景。她夜里起床上厕所时，亲眼看见爸爸从主卧走出来，去厨房喝水，撞见他之后就谎称2人在玩捉迷藏，还郑重叮嘱他必须保密60天。而这个保密的天数恰好和林胜对外出差的时长完全重合，分毫不差。这一刻，苏婉心底骤然升起一股强烈的寒意与不安，她瞬间推翻了自己最初的想法。一个5岁的孩子根本编造不出细节如此具体、逻辑如此完整的谎言。衣柜藏身、深夜喝水、捉迷藏保密，精准的60天期限，每一处细节都真实具体，绝非孩童凭空想象。过往的装修细节瞬间涌上苏婉的脑海。家里的衣柜是当初装修时林胜特意要求定制的加大加深款式，当时他借口方便悬挂长款大衣，苏婉还一度夸赞他心思细腻，考虑周全。结合朵朵的话，苏婉彻底心生疑虑，陌生人不可能藏匿家中，唯一的答案只有一个，谎称远赴上海出差的丈夫林胜一直藏在自家衣柜里。她拼命安抚自己是近期压力太大，胡思乱想，却压不住心底蔓延的恐慌。朵朵看着神色凝重的妈妈，满脸委屈的小声询问，是不是爸爸不喜欢自己了？苏婉温柔追问缘由，朵朵稚嫩地说道，爸爸每次出现都鬼鬼祟祟，从来不陪他玩耍，每次都催促他立刻回房睡觉。他想让爸爸给自己讲故事，也被爸爸拒绝。爸爸还告诉他这是秘密任务，一旦被妈妈发现，任务就会彻底失败。说完这些话，朵朵小心翼翼地询问苏婉是不是生气了。孩子天真的话语彻底击碎了苏婉最后的侥幸，被妈妈发现任务就失败，这种严谨的利弊逻辑是5岁孩童绝对无法理解的，这完全是成年人的思维方式，足以证明朵朵说的每一句话都是真实发生的事情。就在此时，苏婉的手机弹出了林胜的消息，他声称加班结束，正在散步，言语间满是对家人的思念。苏婉点开林胜的社交动态，所有定位、日常轨迹都清晰显示在千里之外的上海，完美贴合他长期出差的对外说辞，一边是孩子真实的亲眼所见，一边是丈夫天衣无缝的出差假象，两种截然相反的真相剧烈冲突，让苏婉浑身发冷。她终于彻底确认，这不是幻觉，也不是孩子的胡言乱语，自家密闭的衣柜里真的藏着一个人。苏婉仔细核对时间，林胜对外宣称离家出差的日子刚好整整60天，而这个人也在自家衣柜里隐秘躲藏了60天，整整2个月。苏婉每日在家做饭、打扫、生活、休憩，她的丈夫就藏在距离她不到3米的衣柜中，默默窥视，倾听着她的一切日常，而她自始至终对此一无所知。巨大的冲击过后，苏婉强迫自己冷静下来，快速梳理求助的可行办法，却发现处处受限，无路可退。她想报警，可一旦说出丈夫藏身自家衣柜的荒诞实情，只会被警方判定为精神失常，无人会相信。她想求助外地出差的好友何伟，却远水解不了近渴，加上母亲身体孱弱，心脏经不起刺激，这件事绝对不能让老人知晓。所有的恐惧与压力只能由她独自承受。深夜的房间寂静的可怕，苏婉凝神细听，清晰捕捉到走廊传来细微的走动声，她瞬间浑身紧绷，知道衣柜里的人已经悄悄出来活动了。短暂的僵持后，朵朵看着双眼通红、面色憔悴的妈妈，天真的问她是不是做噩梦了。苏婉强压心底的惊涛骇浪，故作轻松的谎称梦到烤糊了蛋糕，笨拙的借口逗笑了懵懂的朵朵。为了摸清全部真相，掌握确凿线索，苏婉耐心向朵朵追问所有细节。她询问爸爸从衣柜出来时的穿着，朵朵如实回答，爸爸有时穿睡衣，有时穿上班的衬衫，甚至会在衣柜里独自打领带。苏婉继续追问林胜的后续举动，朵朵表示爸爸出来后会去厨房吃东西、上厕所，还有一次她看到爸爸在客厅玩手机，只是光线太暗，看不清手机模样。听完所有细节，苏婉在心底定下2个必须查清的核心问题：第一，衣柜里藏匿的人是否确为林胜；第二，若属实，他不惜伪造出差，藏身家中60天的真实目的。为了固定证据，苏婉立刻购置了一款微型磁吸夜视摄像头，可连接手机实时查看，自带移动侦测功能，体积小巧隐蔽，能够完整拍下衣柜内的所有动静，完美适配隐秘取证的需求。安装好摄像头后，苏婉开始复盘家中近期所有反常的生活痕迹，一点点印证自己的猜想。家里原本囤有6盒饮品，她和朵朵共饮用2盒，剩余数量却凭空少了1盒。家中采购的12个鸡蛋，做饭用掉4个，本该剩余8个，实际数量也少了2个。除此之外，她常年保持碗口朝下的摆放习惯，近期却频繁出现碗口朝上的情况。这些细碎且无法辩驳的痕迹足以证明，在她上班、朵朵入园、家中无人的时间段里，始终有人在家中活动，进食使用厨卫设施。随后，苏婉在家中找到了一块熟悉的手表，这是她去年情人节赠与林胜的专属礼物。这一刻，所有疑虑彻底尘埃落定。藏身衣柜60天，暗中监视她的人，正是她的丈夫林胜。巨大的荒谬感与心寒席卷了苏婉。林胜对外谎称远赴上海出差3个月，实则躲在自家衣柜隐匿2个月。
日复一日窥探监视着她的全部生活。就在她沉浸在震惊与错愕中时，婆婆赵秀兰的电话突然打来，询问她今日为何没有上班。苏婉谎称身体不适，请假在家休息。赵秀兰随即表示，自己昨日趁她不在家，用备用钥匙开门，专程来给朵朵送点心。苏婉立刻抓住关键信息，直截了当地追问婆婆昨日还和朵朵说了什么。赵秀兰当即百般抵赖，声称孩童言语不可信，是朵朵听错了话，自己从未说过任何出格内容。苏婉冷静戳破婆婆的谎言，直言5岁的孩子不懂刻意撒谎，只会如实复述所见所闻，反而是成年人擅长掩饰狡辩，刻意隐瞒真相。一瞬间，所有疑点全部串联贯通。苏婉彻底明白，婆婆近日的上门探望根本不是疼爱孙女，真实目的是给藏身衣柜的林胜输送生活物资。近2个月以来，赵秀兰先后4次在她上班、朵朵上学的空档，毫无预兆的独自上门，从不提前告知。从前她误以为是婆婆闲来无事帮忙收拾家务，如今才知晓家中莫名消耗的食物、变动的物品，全是婆婆为藏匿的林胜不计所致。挂断婆婆的电话后，林胜的通话请求突然弹出，他语气平淡的假意关心苏婉的身体，主动提出让母亲上门照料，被苏婉直接拒绝。林胜察觉到她情绪低落，接连追问缘由。苏婉强压所有负面情绪，只以头疼不适、不想多言为由挂断了电话。为了深挖线索，掌握更多证据，苏婉转头向朵朵核实情况，询问爸爸近期是否用电话手表联系过她。朵朵表示今日没有，但昨天接到过爸爸的来电。她回忆道，爸爸打电话专门询问妈妈的动态，家中是否有外人来访。自己如实告知爸爸，妈妈在家做饭，只有奶奶来过家里。朵朵还说，爸爸反复叮嘱她保密，绝对不能告诉妈妈通话的事情，但她心里觉得别扭，认为妈妈也应该知晓爸爸的动向。苏婉温柔叮嘱朵朵，往后只要爸爸来电，第一时间告诉自己。随后她立刻查看电话手表的通话记录，却发现页面空空如也，完全没有林胜的拨打痕迹。苏婉瞬间洞悉了其中的猫腻，林胜是趁她深夜熟睡时，偷偷用她的手机拨打了电话，通话结束后立刻删除了所有记录。这个发现让她不寒而栗，这意味着林胜并非只能困于衣柜之中，他能趁家中无人、家人熟睡时自由出入全屋，随意取用她的手机，窥探她所有的微信、短信、隐私信息。她一直以为丈夫远在千里之外，殊不知对方始终潜伏在她身边，窥探掌控着她的一切。这时，朵朵天真的询问爸爸什么时候才能从柜子里出来。苏婉深吸一口气，朝着衣柜的方向沉声喊话，明确告知林胜，自己已经知晓他所有的所作所为，无论他和母亲在谋划什么阴谋，自己都不会再畏惧。话音落下，屋内细微的动静骤然停止，衣柜里的林胜已然听到了他的宣战，两人之间无声的对峙正式拉开序幕。事态紧急，苏婉立刻拨通闺蜜微微的电话，询问她的返程时间。微微敏锐听出她语气异常，追问是否出事。苏婉告知事情远比夫妻吵架严重，微微当即决定改签车票，连夜返程，还主动提出将朵朵先接到自己母亲家中照看，让苏婉不必独自承压。苏婉点头应允。为彻底拆穿林胜上海出差的谎言，次日苏婉独自前往林胜的公司求证。前台工作人员告知，林胜在3月初调岗至上海分部，至今已有2个半月。苏婉借口取回林胜遗留物品，申请进入其办公室。前台表示办公室已上锁，需要咨询行政人员。等候期间，苏婉观察到林胜的办公室干净的异常彻底，没有任何个人杂物、生活用品，工位绿植也无人打理，早已荒芜。正常的外派工作调动，哪怕行程再仓促，也会留存基础个人物品，绝不会清理得一干二净。这一刻，苏婉更加确定，林胜的外派出差从头到尾都是一场骗局。苏婉随即向公司同事打听林胜调岗前的状态，同事回忆，林胜的调动极其仓促，前一日还正常参会工作，次日就突然通知调往上海，且此次调动由公司赵总亲自签字审批，两人私交甚好。赵总平日里对林胜极为器重，苏婉想要当面找赵总核实真相，却被告知赵总今日出差不在公司，他只能无奈离开。回到家中，苏婉立刻与微微同步线索，委托他查询林胜的信用卡、消费流水，以及家中近段时间的水电燃气缴费账单。微微很快查到详细数据，近2个月，林胜所有消费记录均显示在上海，看似贴合出差人设，可消费规律却诡异的如同程序设定。他每日固定入住同一家328元的酒店，每晚9点半准时在同一便利店消费40-50元，日复一日，分秒不差。正常人的出差生活随性且无规律，绝不可能出现如此刻板机械的消费记录。苏婉当即判定，这些上海定位的消费凭证全是刻意伪造的伪证，是林胜找人代刷、远程操作刻意制造的假象，只为坐实他人在上海的谎言，掩盖自己藏身家中的真相。紧接着，家中的水电燃气账单彻底印证了他的猜想。自3月林胜谎称出差离家后，家中仅有苏婉和朵朵2人生活，各项生活开支不降反升，水费上涨 18%， 电费上涨 25%， 燃气费上涨 20%。冰冷的数据直白证明，这套2人居住的房子里长期住着第3个人。就在2人梳理线索、复盘真相时，婆婆赵秀兰突然上门，以想念孙女为由，想要接朵朵去自己家中吃饭。苏婉以朵朵需完成画画作业为由婉拒。
赵秀兰却不肯罢休，借机劝说苏婉工作繁忙，无暇照看孩子，执意要将朵朵接到自己家中长期抚养，美其名曰减轻她的负担。苏婉明确拒绝了婆婆的提议，直言照顾女儿是自己的责任，无需旁人插手。赵秀兰瞬间面露不悦，质问自己身为孩子的亲奶奶，为何没有照看孙女的资格。短暂争执后，赵秀兰故作随意地询问家中是否有异常情况。苏婉不动声色，谎称一切正常。她清楚这是婆婆在刻意试探自己的底细。婆婆离开后，微微立刻告知苏婉一个关键细节：赵秀兰此前曾私下对朵朵说，没有苏婉，林胜可以过得更好。这番刻意挑拨的话语，心思极其险恶，彻底暴露了母子二人的恶意。苏婉早已看透对方的算计，内心平静无波，只剩彻骨的寒凉。当晚，林胜再次致电苏婉，假意关心家中门锁安全、日常状况，反复叮嘱她独自带孩子要注意安全。看着丈夫虚伪温柔的话术，苏婉只觉得无比荒谬。那个藏在她家衣柜、日夜监视她的恶人，正是眼前假意关切的男人。此时，苏婉已经掌握了初步证据，但她没有贸然摊牌。她清楚，林胜耗费2个月时间，大费周章伪造身份，联合母亲布局监视，绝非一时兴起，背后必然藏着更深的阴谋。她必须查清所有真相及其完整证据，才能让对方无从辩驳，自食恶果。微微看着异常冷静的苏婉，忍不住劝说她立刻报警，直言林胜的行为变态又离谱。苏婉却十分清醒，目前证据尚未完整，贸然报警只会落入被动，无人会相信这般荒诞的阴谋。她冷静分析，整件事是母子二人联手策划的骗局，绝非林胜一人所为。赵秀兰近期反常的想要接走朵朵，频繁上门试探，核心原因是朵朵识破了林胜的藏身秘密，她害怕知晓真相的孩子泄露更多线索，想要将朵朵隔绝带走，掌控起来，彻底封锁消息，守住母子二人的阴谋。微微随即提出一个细思极恐的猜想，彻底点醒了苏婉。林胜长期藏身家中，24小时监视她的生活，根本目的是暗中搜集她的把柄。2个月的时间里，他完整记录苏婉的作息、社交、出行、访客等所有日常，只为等待她出现疏漏，借机抹黑她的人品与育儿能力。两人彻底理清了对方的完整阴谋。林胜母子一直暗中蛰伏，伺机而动，甚至刻意制造陷阱，只为拿到对苏婉不利的证据。一旦时机成熟，他们就会在离婚官司中占据主动，争夺女儿抚养权，分割房产财产，逼迫苏婉净身出户。为挖掘核心证据，两人立刻查看林胜的私家车，车内干净的反常，所有生活痕迹被刻意清理一空。就在车内，苏婉找到了一份手写离婚协议草稿，拟定日期为2月27日，距离林胜3月1日谎称出差仅间隔2天。这份协议条款极度苛刻，明确写明房产全部归林胜所有，女儿朵朵的抚养权归林胜，苏婉仅能获得15万元补偿金。苏婉满心愤怒与心寒，这套房子首付50万，其中30万由自己父母出资，婚后5年房贷两人共同偿还，自己承担了60%开支。林胜却想用15万彻底将他扫地出门。紧接着，一份林胜手写的周密计划清单浮出水面，完整曝光了他的全部阴谋。清单清晰记录着3步走的布局：第一，全程固定苏婉的独处、夜行、社交等所有动态证据；第二，刻意让朵朵长期由苏婉照料，伺机制造漏洞，抹黑其育儿能力；第三，核查夫妻流水，变更房产信息，对接律师，筹备起诉材料，等待最终摊牌。至此，所有谜团彻底解开。林胜藏身衣柜60天，不是精神失常，也不是猎奇玩乐，而是在稳步执行一场蓄谋已久的离婚阴谋。他刻意制造外派假象，让所有人以为他远在上海，自己则潜伏在家中暗中取证，只为向法院证明苏婉是失职的妻子、不合格的母亲，从而独占房产，夺走孩子。与此同时，一张婚姻诉讼律师的名片彻底坐实了母子合谋的事实。名片背面手写标注是赵秀兰介绍的律师，胜诉率高，费用另算。苏婉终于彻底清醒，这场长达数年的算计是婆婆全程参与、提前布局的结果。他们从未打算和自己安稳度日。7年的恋爱婚姻里，苏婉一直体谅林胜的冷漠木讷，以为他只是不善浪漫，受母亲影响过重，一次次为他找借口，包容他的缺憾。直到此刻，他才明白，自己从头到尾都是这场婚姻骗局里的冤大头。对方的冷漠与疏离，全是精心伪装的算计。微微心疼苏婉的遭遇，劝她尽情宣泄情绪。苏婉却异常冷静，她深知哭泣毫无用处，对方处心积虑想要毁掉自己，自己唯有全力反击，才能守住孩子与财产。目前林胜仍处于取证蛰伏阶段，尚未摊牌，他还有充足时间筹备反击。苏婉迅速定下3大反击核心计划，聘请全市顶尖离婚律师，碾压对方提前对接的律师，彻底查清林胜外派真相，核实其是否刻意隐瞒失业事实，重点深挖林胜婚外情线索，笃定他执意离婚，不惜毁家，绝非单纯受母亲挑唆，必然早已找好下家。为查清隐秘真相，苏婉联系了大学老师的夫人张姐，委托其弟弟这位专业私人调查人员全面核查林胜的所有隐秘信息，约定3日内出具完整结果，费用5000元。微微主动承担费用，被苏婉婉言拒绝。微微十分疑惑，苏婉月薪仅8000，还要承担房贷与育儿开支，根本无多余积蓄。苏婉这才道出自己的底牌。林胜与婆婆只知晓她的固定工资，
却不知道他多年来私下兼职插画与平面设计，兼职收入单独存卡，无人知晓。加上公积金与理财，他现有积蓄足足30万，这是他反击自保的最大底气。他势必让算计自己的母子二人一无所有。筹备完毕后，苏婉带着监控视频、消费截图、离婚协议草稿、水电账单对比等全套证据，对接专业离婚律师肖律师。肖律师十分惊叹，短短6天时间，苏婉就收集到如此完整的证据链，远超多数当事人的筹备能力，格外认可他的冷静与沉稳。苏婉向律师完整陈述所有事情，明确核心诉求，争取女儿抚养权，收回房产，让林胜净身出户。肖律师随即梳理胜诉逻辑：林胜伪造出差，长期藏身家中监视，严重侵犯苏婉隐私权与知情权，主观恶意、蓄意预谋的事实确凿。同时，林胜提前拟定离婚协议，赵秀兰刻意挑拨关系，试图抢夺孩子的系列行为，可形成完整证据链，证明母子二人合谋侵吞财产，争夺抚养权。而整场官司的决胜关键就是坐实林胜的婚外情证据，一旦查实，苏婉将在财产分割与抚养权争夺中占据绝对优势。肖律师提醒，当前仅有监控与消费记录不足以彻底坐实出轨事实，还需聊天记录、开房记录、大额转账等直接证据。同时，核实林胜是否刻意隐瞒失业事实，能够进一步证明其隐瞒家庭重大变故、经济基础不稳定，大幅降低他争夺抚养权的胜算。很快，私人调查的首份结果出炉，彻底揭穿了林胜的出差谎言。调查显示，林胜因严重违反公司财务制度，涉嫌挪用项目资金，已于2月28日被公司开除。因其与赵总私交甚好，公司未选择报警，仅做内部处理并签订保密协议，对外编造外派上海的假象，为他掩盖失业的真相。所有疑点彻底通顺，林胜并非外派工作，而是被公司开除，彻底失业。他无业无处可去，一旦出门就会暴露真相，因此才被迫藏身衣柜，闭门不出。赵秀兰频繁上门，也绝非思念孙女，而是为藏匿的儿子输送食物物资，保障他的日常生存。母子二人紧急谋划离婚，也并非临时起意。挪用公款、失业的丑闻即将败露，为避免承担法律责任、失去经济来源，他们选择提前下手，在事情曝光前抢走房产与孩子，甩掉苏婉这个包袱，实现全身而退。微微得知全部真相后，怒斥母子二人是吃人不吐骨头的恶魔。此时，苏婉想起监控中拍到的画面，林胜深夜常会拿出一台玫瑰金色的手机使用，玩手机时的轻松笑意是他多年婚姻中从未见过的。这份反常让他更加确定林胜在外另有私情。不久后，婚外情调查结果正式出炉，彻底坐实了他的猜想。调查显示，林胜的出轨对象是房产中介销售经理陈瑶，两人不正当关系维持整整9个月。9个月里，林胜与陈瑶通话高达672次，而他与结发妻子苏婉的通话总量不足100次。更让人寒心的是，婆婆赵秀兰全程知情，甚至亲自为两人牵线搭桥，纵容儿子背叛婚姻，联手算计儿媳。微微满心后怕，立刻劝说苏婉近期切勿独自在家。林胜母子心思歹毒，不择手段，极易做出极端行为。苏婉依旧冷静自持，清楚当下并非最佳摊牌时机。肖律师明确告知，仅凭通话记录无法在法庭彻底定罪，必须拿到两人私密聊天记录，而唯一突破口就是找到林胜藏在家中的玫瑰金色手机。苏婉尝试用朵朵生日、结婚纪念日、林胜身份证后6位解锁手机加密文件，全部失败。他精准判断手机密码大概率是出轨对象陈瑶的生日，只是目前暂无信息破解。就在他排查线索时，林胜的网络浏览记录曝光了他最恶毒、最诛心的终极阴谋。浏览记录清晰显示，林胜长期搜索抚养权争夺技巧、配偶出轨取证、离婚财产分割、房产单方面转移等内容，甚至重点查询精神状态鉴定的相关条例，研究如何通过医生鉴定判定配偶精神失常，以此100%夺走孩子抚养权。这一刻，苏婉彻底看透了对方的全部算计。林胜的目的从来不只是离婚、夺房、抢孩子，他刻意藏身衣柜，制造荒诞戏码，是布下了一场彻底毁掉他人生的死局。他笃定没人会相信丈夫藏在衣柜监视妻子的荒唐真相。一旦苏婉诉说实情，只会被所有人认定为精神失常，产生幻觉。等到所有人都默认苏婉精神不稳定后，林胜就会拿出提前准备的精神鉴定报告，彻底坐实他精神失常的假象。届时，苏婉会彻底失去孩子、房产、财产，毁掉所有名誉，连证明自己是正常人的机会都被剥夺，一辈子背负污名，无法翻身。这场长达60天的蛰伏与监视，从头到尾都是一场诛心的极致阴谋。林胜的歹毒远超苏婉的想象。就在他整理证据时，无意间听到了林胜与婆婆的隐秘通话，母子二人仍在细化算计方案，步步紧逼。赵秀兰在通话中告知林胜，房产过户手续已全部办妥，只需离婚判决下达即可立刻完成过户。对于抚养权，他更是胸有成竹，直言苏婉薪资微薄，无力抚养孩子，早已提前联系2名精神科医生，届时会出具虚假鉴定报告，坐实苏婉精神不稳的假象，稳稳夺走朵朵的抚养权，让苏婉一无所有，彻底出局。